监视器一阵剧烈晃动，停在家门外的汽车上下晃得厉害，不止屋外有感，屋内天花板的吊灯也不断左右摇晃。花莲民众吓到赶紧开门往外逃，从鲤鱼潭的即时影像也能看到平静的水面突然出现波动。5号晚上6点09分发生规模5.5地震，地牛大翻身，消防队获报有民众受困在电梯里，赶紧出动救援。我们利用工具将那个电梯门打开之后，协助患者脱困。没想到短短12分钟内就发生了5起，原以为已经稳定下来，到了6点53分又出现规模5.9地震，更比前一次晃动来得明显，地震警报响个不停。这次好像比较大哦。短时间内连震8次，根据中央气象署资料显示，都是属于同个地震序列。震央在花莲东部海域，最大震度出现在花莲4级，另外宜兰、南投3级，台中、云林、彰化、嘉义、新北2级，全台有感。目前来看的话，5.9这个地震。是被认为是主震，然后之前5个比较小的地震的话，是当作是前震。受到地震影响，机场捷运月台挤满人潮，列车慢速行驶，按规定进行巡检。而台铁东部地区崇德到凤林间含花莲港线，则是按4级地震规定办理。但由于规模5.9属于中型地震，能量不会一次释放完毕。气象署表示，后面余震多都是属于正常现象，也不排除3天内还有规模4.5到5的余震，提醒民众要多加留意。3立新闻高汉轩、陈庭儒花莲台北综合报道。